一共是22000，刷卡还现金。2万2，这也太贵了。我妈平常就喜欢用这个，你送她，她肯定很开心的。可是，没关系。哥，这见家长是得隆重一些，但你也得量力而行啊，那么贵。哥，你误会了，这花的都是小月的钱啊。他妈妈希望他能嫁得好一点，可是我。修炼爱情的心酸，学会放好一切。拿着包，我先去接我妈。你会过去的时候记得换身衣服，不要迟到啊。哎，好。所以，喂，行行行，我马上到。哥，能麻烦你送我一下吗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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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，谢谢。哎，张爷，你怎么这么快出院了？啊，好了，没事了。可是要注意身体啊。哎，那我去忙了，张爷。去吧。哎，再见，再见。你不知道自己做的好吗？小旭，那个。大夫说孩子做个 CT， 我问了，一次要500块。岁月一吹白开，送了吗？孩子会穿过大雨去懂人间的道理。你怎么从医院里出来了呀？快回去！不去了，太贵了。妈，我是您亲儿子，您跟我客气什么呀？坐。妈，没事啊。哎，不是今天去见小月家长吗？你怎么咋讲？是没人家好，咱们人穷，但心不能穷。你去啊，一定不要空着手啊。那妈，我不用，我有钱。你不要妈，我有。那个，咱先去女孩那里吧，别让人家等得太急。那我去了啊。你领阿姨去医院做个 CT， 费用咱们出一下啊。你确定这样做你不后悔？啊，阿姨，你好。你点外卖了？没有啊。我。哎，妈，你等一下。阿姨，你好，我是小月的男朋友，我叫王旭。我不是他跟您开玩笑呢。我没有开玩笑，阿姨，我不是什么大厂的经理，我就是一个送外卖的。什么？阿姨，我知道我跟小月有不小的差距，但是请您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给她很好的物质生活，我再努力，请您相信我。妈，你别怪王旭，这都是我出的主意，你要怪就怪我好了。翻过山巅跟我伴威廉，在黑夜和白天拼命往前，听不到救援。我先跑单去了。每一眨眼该装狠血。阿姨，你呀，一会骑电动车要注意安全。妈，你呀是给妈，我说是个外卖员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都是靠双手赚钱，没有外卖小哥，哪有下来生活的？我希望你嫁，希望你以后啊能找到一个真正担得起责任、扛得起生活的丈夫。值不值得嫁呀，与有没有钱、什么工作没有关系。嫁人嫁人，嫁的是人，不是职业。遇到一束光在前方，我乘着风的翅膀去飞翔，奔向你无畏曾经。房子车子都归我，这本来就是婚前财产，孩子也归我，你现在这样我也是为了孩子好。小小，爸爸最近比较忙，你跟妈妈住。爸爸，你不要我了吗？爸爸怎么会不要小小呢？
爸爸最近事儿多，忙不过来。等爸爸再回来啊，给你带你爱吃的糖葫芦，好不好？阿公。嗯，阿公。这没事儿，没他还有别人呢。大哥，您确定人会帮咱？老张是我发小了，再说了，以前我可没少帮他，没问题。老张，是我。弟妹，老张在家吗？张林，谁呀？哎，权哥，快进。权哥，找我啥事儿？老张，最近我遇上点事儿，你能不能就……张林，张林，咱家笤帚放哪了？张林，你就不能等会儿吗？再等会儿就晚了，倒霉东西都飞家里了，你赶紧弄出去，沾身上咋办？不是借个钱而已，小哥以前没少帮咱。你客气，嘴皮子上下一碰就想给钱。自己家都快揭不开锅了，我上哪去给你弄去？孩子学费、爸的医药费，还有暖气费，哪个不是钱？这日子不用过了啊？你还想不想过了你？张伟，大哥这，每家有每家的难处，没事儿，我再找找别人。哎，老何，我老全，我最近，哎，老刘，我老全，不好意思啊，哎，这个钱呢，还得下个月。小小，爸爸，我不要糖葫芦了，以后也可以吃的再少一点。小小，很听话，爸爸很快就回来了。大哥，没事吧？我就想和老婆孩子好好过日子，有一个完整的家，咋就这么难呢？大哥，生活本来就是这样，关关难过关关过，咬牙坚持一下就能挺过去了。来，这可不是我给你的啊。那，我看你光顾着忙，有多久没有收拾一下自己了？来，把胡子剃一下，整理好自己，才能更好的往前走啊。这么多钱，你是从哪儿？我婚前的房子和车子都卖了。我为啥跟你分开？你，爸爸给。爸爸不吃，小小自己吃。爸爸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吃糖葫芦吗？因为如果太酸的话，胃会受不了。太甜容易蛀牙，有酸有甜，这样糖葫芦才能好吃。小小说的对，有酸有甜才有滋味。再说了，只要一家人在一起，就是最好的人。